姐，姐，哎，姐呀，来了，咋的了？姐，哎呀妈呀，我看看，你这脸咋整的呀？是不是我姐夫打你了？哎，不是，这个时候还替他说话呢，是不是？张管，张管，你给我出来！你看我今天咋收拾他的？干啥呀？你就出来！你，我出来了，啥事儿？你挺疼吧？啊，不是，那你也不能还手打我姐呀？我还手，我有那实力吗？我那我姐这脸咋整的？哎，不怨他，我抡板锹时候劲儿使大了，锹把崩脸上了。你俩多大仇多大恨，拿铁锹干呢？我告诉你啊，小舅子，啥事儿没有，我就正常出去收废品，我一回来就看我一眼，拿着板锹就给我干呐！啊，你瞅瞅给我打的！哎呀，你还好意思说呢啊？哪有人出去收废品，收个新洗衣机回来？那万一人家新的便宜卖呢哎？呀妈，人全新600买的，他非给人800。那姐夫，你活该呀！那不得有运费吗？你可拉倒吧！你就看人家那个王大嫂长得好看，人家多跟你说这句话，你都找不着北了你。我是那样人吗？我像妈呀！你要再让我看着你跟王大嫂多说一句话，你气不气？姐，锹放下，锹放下，干啥？别绷着个个啊！你来干啥来了？啊，对，今天呢是快过年了嘛，妈说过来看看我咱俩。妈要来呀？对呀，这个时候应该到村口了。那我得去买菜去啊！中午就在咱家吃呗。行。那你去迎迎妈，去啊迎迎行那啥，小舅子，外头冷，开我车去。开拖拉机那不更冷吗？那不快点儿？走了。啊，不是，媳妇儿，别生气了，你气到你！干啥呀？你这一天你，我告诉你，你今天的所作所为，严重的伤害了一个妇女的自尊心。你都把我打成这样了，你还不解气吗？解气？我能解气吗？我告诉你，今天这事儿没完啊！你把你爸叫来，让你爸过来评评理。哎呀妈，你把我打成这样，让我把我爸叫来。我爸没空，在家喂驴呢。你当我傻还是当我瞎呀？你爸不搁那当评审呢吗？我瞎呀！爸，过来呀！爸叫你呢。你这不，你那个小矮个儿。我爸你不在家喂驴，你跑这儿干啥呀？这不等你俩打架呢吗？爸，你听听。说吧，怎么回事？我告诉你，你儿子就是个大傻子。你说你咋那么缺德，那么傻？这个不怪他，我也傻呀。不是爸，哪有人出去收废品，收个新洗衣机回来的？不是收新洗衣机是好事儿啊。那新洗衣机才600，他给人家800。你咋那么缺德呢？你确实挺傻呀！你干嘛？你给人800，给人800，完了呢？其实他就是看那个王大嫂长得比我好看，他就多给人家200。儿媳妇，这不能怪我儿子，人家王大嫂确实长得比你好看呢。不是，爸，你回去当评审去吧啊！啊你当评审去吧，你当评审更专业，当爹还是拉倒吧。什么人呢？这哎呀，我告诉你，今天这事儿咱俩没完啊！我现在得赶紧给我妈买菜去了，你自己从这儿待着。不是媳妇儿，你买菜，那我干啥呀？你就搁家好好给我杵着，好好想想哪边是北。哎呀妈，让我想想哪边是北。这，对，上北下南左西右东，上都是北。哎呀，张老弟在家没呀？啊！张老弟啊，不是王大嫂，你咋来了？我媳妇儿没看着你吧？你咋的了？啊，没事儿，我就一看到你啊，我这耳朵边我这铁锹生呼呼的我。啥？不是你咋来了？哎呀，这不刚买的洗衣机吗？我就把俺家孩子衣服扔里了，你就着急买走，忘拿出来了，我来取一下啊。啊，那啥，我帮你。哎，不用我，哎呀，还是你自己来吧。我
这也不方便。哎呀，老弟呀，啊我刚才没好意思问你这一身伤咋整的？啊，这伤啊，那是这在炕上轱辘下来摔的。轱辘能轱辘成这样啊？看着让人削的呀！你说啥呢你？这谁能削我呀？还削我这脾气啊？我真是我就在炕上，我这么一轱辘，啊！哎呀，老弟，哎呀，起来吧。不是我信了大嫂，你信了，我恐怕起不来了。啊！哎呀那咋的？那我送你上医院呢？这不是来，姐夫啊，你这拖拉机太冷了，我披件衣服。哎呀妈呀！王大嫂，你俩搁这干啥呢？就是现在利用这会儿，你都不放过吗？哎呀，不是你不是你想象的那样。这可比我想象的严重多了。那个王大嫂就是来瞅个衣服，理由都编好了。他刚才就是扶了我一把。对，都扶炕上去了。哎呀，你姐夫非要表演轱辘一对呀，下子，这不都轱辘到一块儿去了吗？不是，完事他脖子就是嘎巴一下子就。哎呀，别说了，不想往下听了。我这真动不了了。哎，这现在这还搂着呢，还说没事呢。现在我咋就跟你解释不明白了呢？算了，我不想听了。就王大嫂，我就纳闷了，你到底哪一点比我姐强？不就比我姐长得漂亮点儿、年轻点儿、个高点儿吗？停！你说这话是骂你姐还是夸你姐呢？我姐劲儿大呀，那铁锹抡的呼呼生风的，都给你抡成这样了，你还搁这找刺激呢？不是，哎呀，老弟，你这让你媳妇打的呀？不是，我这就躲我媳妇儿，我躲的。你可拉倒吧！就因为你跟你那洗衣机呗。行了，姐夫，我不想跟你说了，我必须让我姐明白真相。不是，小舅子，你给我松开！不是你给我松开行你不行？那样，小舅子，你先啥事说，你看，啥意思啊？我是那种见钱眼开的人吗？那个小舅子，你还不相信姐夫的为人吗？根本不信。现在有点信了。我告诉你啊，这事儿你千万别跟你姐说。那能行吗？其实也行。是我跟你王大嫂确实就是个误会，确实是误会，绝对是误会。那就姐夫你这为人两袖清风。那是。我要你放心，我既然选择相信了你，收了你，不是那个相信了你，我绝对保证你的人身安全。你看我一进门，我一打眼，我这误会吗？那这眼神好。这么的，姐夫我不说了，我去接妈去了啊。行，王大嫂你也赶紧走吧。哎，我是得走了，你家太危险了。对，赶紧走。哎呀妈呀！不是你咋又回来了？坏了，咱妈到院门口了。咱妈来，那快跑吧！我跑不行啊！他现在出去，妈撞上了，妈跟姐一伙的，你不就废了吗？哎呀妈呀，真的我咋整啊？不行，你想想办法。哎，藏这儿来，藏这儿来。藏在洗衣机里啊！来，赶紧！来。哎呀，我这不是你藏这儿干啥呀？王大嫂，你藏这儿来。哎，我就来取个衣服，我藏过啥呀？不是，哎，我跟你说，别说话。那啥，小舅子，来，全靠你了。你放心吧。行。张婆儿妈来了，来了，妈来看看你们。哎妈呀，你那眼神能看清吗？妈今天刚配的眼镜，看得可清楚了。哎呀，刚配的眼镜啊！妈，我看看。哎呀，这眼镜啊！哎呀妈呀！刚才是不是什么东西飞出去了？妈呀，眼镜碎了。走，我带你出去配衣服。啥孩子？你怎么不小心点呢？我走啥呀？还没看见你姐呢。妈呀，姑爷子！啊！你咋让人笑成这样了？你说你打架咋不叫上你媳妇儿呢？就是让他媳妇儿轮的。啊，让你姐呀？啊你等他回来，看我不说他哎。呀妈，还是你对我好。你说我跟他说多少次了，让他别往脸上削，别往脸上削，他咋就学不会呢？我说我老丈人咋走那么早？你说因为点啥事儿，你姐出手这么狠呢？哎呀，还能因为啥呀？就是过年了，姐夫买了个洗衣机。新买洗衣机了。哎呀，我呀就看过那种手动老式的洗衣机，
这现在，哎呀，现在这洗衣机长啥样啊？我还真没看过，我看看。哎，别动！咋的了？妈呀，你听说过智能洗衣机吗？哎，我听过，但没看过。姐夫，这题有点难呢。啊，没事儿。难吗？妈妈，这个呢，就是全新智能语音洗衣机。哎呀，你说啥，他都能听懂。哎，这么高科技啊！必须的。哎呀，那你试试，我看看。我试试。你试试呗。啊，大嫂啊。大嫂。对，这个洗衣机品牌就叫大嫂。大嫂啊，启动一下语音智能系统。启动啥？我不是电话没打过吗？就用那招。大嫂啊，启动。我姐那铁锹轮呢啊，那是虎虎生风。欢迎您使用大嫂牌洗衣机，中文服务请说1 ，for English 请说2。哎呀，这洗衣机都能说话呀！对呀，语音嘛。是。洗衣服请说1，洗澡请说2，其他服务请说3。哎呀，哎，就说这洗衣机还能洗衣服，还能洗澡，那我试试来。别，妈，那啥呢？那个外面这不冬天冷吗？对一进来这在洗澡感冒了呢。没事儿。对不起，目标体重超过限制，再见。啥意思啊？这是嫌我胖吧？不是，妈，他那个意思是说啥呢？就是这个洗衣机只能洗小孩儿，不能洗大人。对，那啥嘛，洗衣机能洗衣服就行了呗。对，那正好我这外套啊有点埋汰，你给妈洗洗。妈，这个不行，妈，这个这新洗衣机没有水。没有水，那加水呗。妈去给你拿。不是，不是这，我这咋整啊？哎呀妈呀，挺费钱呢。你快点儿，妈，这水我替你加。那个加水。大嫂啊，对不起啊。啥声啊？那个水满了，就这声。一勺子就满了。 2勺子干废了。啥？这个智能洗衣机那个省水。对。那大嫂啊，你启动吧。欢迎使用大嫂牌洗衣机，中文服务请说1，洗衣服请说1，洗澡请说2。正在为您洗衣中，请稍后。坐。哎呀，智能的，智能看这衣服自己出来的。哎呀妈呀，吓我一跳！高科技。这个不觉得有点小吗？那就是洗缩水了嘛。对，这个就是缩水。啥玩意儿都给我洗缩水了？大嫂啊，你给我启动。欢迎使用大嫂牌洗衣机，洗衣服请说1，洗澡请说2，其他服务请说3。正在为您转接人工客服，请稍后。你好，请问什么可以帮您？哎，能听见我说话不？我就说呀，你这洗衣机咋回事啊？把我这衣服都给我洗小了，缩水了。好，请问你是我们家会员吗？不是。不好意思，不是会员的话，请您先听一则广告。啥？以下为记录美好生活的抖音 APP 为您带来精彩内容。就是啊，抖音上不仅有好看的好玩的，还有有趣有用的。临近春节，下载抖音，50会员可以领红包。哇哦！哎呀妈妈，你受有气了。不是妈，妈，你小朋友行不行？有啥事儿，好好说，行不行？说吧，你干啥呢？完了！废了！这不是钱的事啊，这是命的事啊！闺女，哎呀妈呀！没把我气死啊！就你家那个洗衣机，洗衣机咋的了？咋的了？看见没？把我衣服洗缩水了，还说我不是会员啊？对，那个这个洗衣机呢，就太破了，跟撇了吧，姐夫？对，撇了！快！来，这个妈呀，姐帮我上一上啊！对，让一让。等会儿，这洗衣机底下咋还整只脚呢？脚？
没有啊让我看看。不是媳妇儿，松开，那不能有，松开别激动，别激动！哎呀，妈呀，这洗衣机都成精了！我看不是洗衣机成精了，是有些人不想活了。哎呀妈呀，不是媳妇儿，不是媳妇儿，别了，姐，听我说一句话行不行？说，这事儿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全是我姐夫的主意。看你也没好到哪儿去。不是吧？不是那个媳妇儿，停，王大嫂就是来拿东西，我跟她1毛钱关系没有啊！都领家来了还没关系，我信你，我让你买洗衣机。不行，弟妹，我说两句，你把枪收起来。对，哎，悄悄收起来。哎呦我的妈呀！我才听明白呀！你知道你家张坤为啥买这洗衣机不？他缺心眼儿。哎呀，他收废品，看着我新买的洗衣机，说啥就要买回来。那我刚买的肯定不愿意呀，运费还不少钱呢。他就跟我说，昨天早晨看你用凉水洗衣服，那手拔得通红，心疼了。再加上这马上过年了，想给家里添个大件儿，好说歹说才劝我把洗衣机卖给他的。那你咋不早说呢？你让我说了吗？我还没张嘴呢，这大铁锹哇哇一顿抡呢，我。闺女，妈就得说你，下次遇到啥事儿啊，你等坤说完了再抡他。那老公，那我错怪你了。媳妇儿，我倒是没事儿，就是有点对不住王大嫂。没啥对不起的，弟妹呀，你这脾气得板板呐！啊，两口子之间最重要的那就是尊重和信任了。你可不说了，换衣服去。大嫂啊，大姨，慢走啊！对，太不好意思，你看这，老公，嗯，对不起啊，哎呀，媳妇儿，你别这样，老公。媳妇儿，哎呀，哎，我呀，赶紧走。哎呀妈，不是在咱家吃饭呢，中午。我吃啥饭呢？我都看不清楚，我配眼镜去。那你走吧你。妈呀，外面冷，你说你披件衣服你再走啊？哎呀妈呀，你倒是给妈拿件大点对呀，儿的那衣服也呀！太小了。那个妈，你让我开车送你吧，我。